自从这疯狂邻居购买了一个机器人之后，那日子过得那叫一个惬意呀！这不，连喝饮料都有人端。哎，这以后这暴躁大叔跟着他，那还不得享福呀？可结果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机器人居然也有罢工的一天。气死我了！气死我了！你居然还敢罢工，看我不教训你！疯狂邻居这一举动，着实把鸟小尼克给吓了一大跳。他万万没想到，这太可怕了。于是小尼克和小伙伴们心上一计，他决定要帮助疯狂邻居改他那暴脾气。本以为这疯狂邻居是一个温柔可爱、小鸟依人的疯狂邻居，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疯狂邻居疯狂起来，那简直就是令人心惊胆战呐！难怪最近这暴躁大叔也没来了，估计是被这疯狂邻居的暴脾气给吓了一大跳呀。这机器人那是被疯狂邻居给甩得到处都是，于是小尼克决定帮助这疯狂邻居把这机器人给重新组装好，送给他一个非常大的 surprise。当然也要给这机器人加上一点点小意外和小惊喜嘛。差一点点就被这疯狂邻居给发现了，要不然这小秘密就要被发现喽。虚惊一场，还好小尼克对疯狂邻居家里面的摆设和布置了如指掌了，要不然的话都不知道往哪里跑往哪里逃呢。这机器人的零件被疯狂邻居弄得那是到处都是，游泳池边上、房子里面到处都是。找的那叫一个气喘吁吁呀！都找了这么久了，这零件还是没找齐，看来要加快速度了。这狗窝里面发现一个嘛？好像不是，是个狗骨头。还好小伙伴们简直太给力了，终于把这机器人的零件给找齐了。哇哦，一个完美的机器人马上就要诞生了，这可是送给疯狂邻居的一个小惊喜、小礼物哟。当疯狂邻居看到这个机器人的时候，他又会是什么样的表情、什么样的态度呢？当，有请我们今天的主角疯狂邻居闪亮登场。我去，这什么情况？这机器人怎么自动好了呀？那不是都坏了吗？我的天，别过来！这太吓人了！疯狂邻居见到这机器人的第一眼，吓得连滚带爬呀！我的天，这一次他也体验到了一下被旋转的滋味。